耗时两年，三一智矿在潮脑梁煤矿打造了一支由纯电动无人驾驶矿卡组成的编组运营车队，借助激光、毫米波雷达、车载摄像头以及先进的线控底盘技术，实现了车辆自动环境感知、自主决策、路线规划等功能。简单来说，就是人坐在办公室就可以像玩游戏一样操控无人驾驶矿车进行工作。那么这是如何做到的呢？大家好，欢迎来到星球热点，国家大事从不缺席，舆论场中抽丝剥茧，聚焦独家中国资讯，点赞加关注，带你用不一样的视角读懂中国故事。内蒙古自治区西南部的鄂尔多斯煤炭年产量占全国1/6，在这里大大小小的煤矿星罗棋布，而且与大多数人印象中的下井挖矿的景象不同，鄂尔多斯的煤矿大多数为露天煤矿。露天矿山就像一个巨大的物流厂，矿卡是其中最重要的生产工具。通常一台挖掘机需要搭配4到8台矿卡，作业任务量大时每天2班倒，对矿卡司机的需求量大，要求高。另一方面，与日常看到的卡车不同，矿卡的体积和自重更大，有些重载矿卡甚至高达10米，装载重量超过100吨，需要专业的操作技术。特别是严寒和酷暑天气，露天煤矿中的作业环境会更加恶劣。冬季平均温度在-15摄氏度，司机在结冰的路面上更难控制住巨大矿车的重心，会遇到车轮打滑的危险。在极端天气里，矿山甚至可能出现山体滑坡等事故，而司机如果长期工作在灰土弥漫的环境下，也会对健康造成不小的影响。招工难已经成为煤矿经营方面临的常见难题。近年来，越来越多的企业开始尝试通过自动驾驶和远程驾驶结合的方式，让驾驶员从矿卡车上，从复杂艰苦的现场中退出来。场景封闭、路线固定的露天矿区是行业公认的适合无人驾驶落地的场景，但在现实当中，矿区的无人化并没有想象中那么容易实现。2018年10月成立的三一智矿是中国工程机械龙头三一集团的子公司，主攻智慧矿山业务，无人驾驶就是其中最重要的一环。2020年，三一智矿开始在鄂尔多斯的潮脑梁煤矿开始无人矿车的改造，但是在实践中发现，现阶段的自动驾驶还不够成熟，出现一些特殊复杂状况时，技术上可能无法准确处理，这时就需要有人介入操作。因此，三一智矿给每一辆车都配备了安全员，以便在车上随时准备接管。但这显然还不够，因为司机需要每天在车上颠12个小时，还是无法退出危险作业现场。为此，三一智矿的董事长马威表示，只有远程对自动驾驶车辆进行监控和接管，才能从根本上解决这个问题。远程接管来驾驶车辆最大的挑战之一就是画面时延和稳定性。马威带领研发团队在行业里进行了很多调研，但各家的技术都无法在真实生产环境中保证超低时延和超高稳定性。画面时延直接决定了安全员远程做出反应的时差，比如当作业现场出现了问题，车辆需要紧急制动，这个画面信息传送到远程驾驶舱屏幕上，就要经历摄像头采集、编码、网络传输、解码、渲染等环节，都需要时间。目前行业里的平均时延在300毫秒左右，这意味着如果车辆以30公里每小时行进，车辆与障碍物的实际距离就要比屏幕上看到的少2.5米，过大的时延将会给远程驾驶带来安全隐患。显然，时延这个指标决定了远程驾驶的安全性应该毫秒必争，100到200毫秒是马威发布的英雄帖。带着腾讯在 C 端积累了20多年的音视频技术，腾讯云 5G 远程产品团队决定接榜。据腾讯云 5G 远程产品经理张川川介绍，在潮脑梁煤矿项目中，腾讯云主要解决两个问题，一个是低时延，一个是抗弱网。实践数据显示，相比传统方案中至少300毫秒的时延，腾讯云方案在 5G 专网的环境下，时延可以做到100毫秒。在抗弱网方面，
腾讯云的方案能够在丢包 30% 的情况下依然可以流畅的传输视频，而市场上的其他方案在丢包 10% 的情况下，视频画面就已经开始卡顿。除此之外，该团队还研发了可实现一对多的控制功能，即一个安全员在远端控制5到6台矿车，进一步提升运营效率。正是经过这样的不断优化，长岛梁煤矿远程操控系统实现了对远端卡车的实时操控。据马威透露，目前在长岛梁煤矿，矿用卡车的无人驾驶运输效率达到人工效率的80%以上。在智能化港口场景里，搭载腾讯云 5G 远程实时操控的无人卡车编队也已经实现了安全员下车的常态化无人运行。据悉，腾讯云提供的这套远程控制系统已成为三一智矿无人驾驶体系的标准配备。截至2022年8月底，三一智矿投入使用的40台矿车累计实现无人驾驶商业化运行里程超过150,000公里，累计运营土方量超过950,000立方米。预计到2023年年底，三一智矿可实现100台以上无人驾驶矿车独立运营。介绍完了无人矿区，小编再给大家聊聊中国首台无人驾驶矿车，也是比较经典的型号。2019年，中国兵器北重集团北方股份有限公司自主研制的国内首台110吨 NTE120AT 无人驾驶电动轮矿车，在内蒙古自治区包头市的生产线成功下线，并进入矿车运行。该车长10米，宽5.5米，高度与2层楼相当，是个十足的巨无霸。以线控技术为核心的无人驾驶技术集成应用在矿车上，这是国内同行业的首创。该技术标志着中国成为继美国、日本后第三个实现矿用车无人驾驶技术的国家。研发团队选择从程序编写入手，打开无人驾驶技术的研发之门。精心编写的几个程序首先实现了非公路矿用车在矿山现场流畅、精准、平稳地完成倒车入位、停靠、自动倾泻、轨迹运行、自主避障等各个环节。这一关键步骤的完成得益于矿车的大脑控制柜。车顶白色架子上装置的天线高高耸立，用来探知周围的环境，收集信息后回传到控制柜中。从工作角度来理解，前进、倒车、刹车，前面道路是平坦还是颠簸，有没有障碍物，所有信息都要一一传回控制柜进行分析，然后再通过分析筛选后的信息有效地操作矿用车。但要想真正实现无人驾驶技术，仅有作为基础的程序编写是远远不够的，而是要将驾驶员的所有动作通过传感器变成电信号，以实现对车辆的准确操作。因此，汽车无人驾驶绕不开一项技术，那就是车辆线控技术。北方股份的无人驾驶矿车之所以达到世界先进水平，就在于其变速、制动、油门、悬挂、转向等系统均实现了线控化。 NTE120AT 无人驾驶矿车中不仅仅只有传感器，在其控制柜系统中还隐藏着一项黑科技毫米波雷达，正是把最先进的雷达遥感技术和较为成熟的人工智能系统组合在一起，才最终构成了无人驾驶矿车的整个智能系统。矿区往往扬尘较多，线控技术集成中常常用到的常规摄像头在如此环境中往往难以发挥作用，因此 NTE120AT 采用车载传感器，依靠激光雷达与毫米波雷达形成双重保障，两者结合即可实现360度无死角感知。该矿用车还利用载波相位差分技术，在自主驾驶、自动作业、环境感知、行为控制和决策、定位及导航等关键技术上实现了24小时无人驾驶循环作业，并且 NTE120AT 无人驾驶矿用车可大大降低工矿运营成本。有关数据表明，在合理考虑相关因素的常规状态下，七台无人驾驶矿车可替代至少9台同型号车的工作量，燃油成本降低6%，轮胎磨损减少7.5%以上，含节省人工成本在内的收益率提高49%。在小编看来，无人矿车只是矿业生产进步的一小步，
随着技术的不断成熟，将来矿区的整体无人化运营和数字化的智慧矿山都有可能成为现实。无人化运营正成为矿山开发追求的方向。好了，今天的内容到这里就结束了。大家觉得人类离实现闹市无人驾驶还有多远呢？欢迎在下方留言分享你的看法。最后，如果你喜欢小编的影片，还请大家多多点赞转发，让更多的人一起见证中国进步。关注我的频道，这样既能回顾往期视频，又不会错过之后的精彩内容。那我们下期节目不见不散。